我觉得荷包不保了，完蛋了。我刚刚稍微看了一下这个游戏的改版，我等一下跟你们讲一下这有多扯。这游戏干嘛改超多的？你们记得我之前我一直很想玩弓箭手嘛？我那天看百姓玩我就心动。那我们先进入旅程吧。这是我之前的人物啊，改版啦、啊，改版不开一下吗？我一直想要玩弓箭手，结果他终于出了。哇，这个声音也太……哎 ，What's this？ 这什么坐骑？死给！啊，怎么改那么多啊？先看一下商城好了，商城有什么东西啊？好多弓箭手的东西哦！我今天目标是拿到这一个吗？拿到这个英雄魔石，干6000。好，我们今天玩弓箭手，在玩之前我们要先做个动作，就是先去仓库把装备存在仓库，这样之后我弓箭手就是一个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弓箭手。哇，好金！好，我们现在不要理这个了，我们不要理这只，现在直接换到弓箭手。来，弓箭手新职业 PVP 最强的职业，可是我现在要捏面人弓箭手，我觉得来个长发，对不对？我感觉弓箭手这套长发，哎，这个还不错，不用捏胸，捏成大脸就好了。你们觉得我是一个只调胸部的人吗？上半身，你们是不是在看这一个？你们这群人难道以为我会这样子吗？啊，难道以为我会这样子吗？不会，好不好？我们回来，我觉得他原本比例就很好了。好啦，我们今天不要浪费时间了，170就好，跟身高一样。好了，就这样子，我不管他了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这样子吧。我自己觉得啦，有看过，玩过很多手游，手游流畅度 V4 是目前最流畅，对，它比之前的那个黑鲨还要更夸张。我来看一下他的脸，哎、欸，我看的脸，干！我刚刚就说不要太大的胸部，会抖，视觉美感就不对了。你们看到，你们仔细看他跑步的时候，我觉得胸部适当就好，不用过于太大。我想看看这一只到底会不会好。胸部没注意，看你们就是因为我没有给你们看正面呐、啊。如果开正面的话，你们就会看到了。哎、欸，我已经不知不觉，我已经失手了，已经失手，你将要再次失手吗？我们先一起抽吧，抽卡抽卡，花3000还好吧？3000是正常花费。然后我们先来看这个，一抽全白，好啊，没关系啊。我这个还没单抽过紫色的，有种。哎，这个应该保底率了吧？保底率，我之前抽紫色的都是11抽啊，11连抽才有机会。你这个单抽的我还没，我真的没遇过。一堆人在刷单抽紫坐骑什么的，我觉得太扯了，到底怎么抽的啊？重点是这个，11连抽。来，我们第一抽，一抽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有没有机会让我闪一下？他说几率加倍，应该是真的加倍吧。信你个鬼啊！该拍桌了吧？这个66抽，如果连一蓝都没有的话，就知道什么叫做拍桌。他现在连一个光芒都不给我，他这个好像听说有光芒就一定是上一阶的。没关系啊，你总是要给我的、啊，你总是要给我的、啊。闪电，闪哦，一个，再来一个。哦哦哦哦，他这个会很晚闪呢，他这个闪电会很晚哦。可以，两个，这个应该是不会闪。三蓝，好，各位观众，三蓝和一紫，今天我回锅给个紫的，应该不过分吧？观众们，其实不太懂，我们今天其实也不是想要证明什么。我不是想要证明血统黑或白啦，因为证明我的血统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啊。我只是把之前我没有玩那段时间的卡片合一合而已啊。哦，这一定蓝的，这个一定蓝，这么多蓝的版面不给蓝说不过去。滑的，很晃吗？还蛮晃的，其实还蛮晃的。这要骑坐骑啊，没有坐骑看不太出来，有坐骑就很晃。它根本就是一个柳亦菲的脸啊，他根本长得像柳亦菲。现在的战力应该是追不上，最后面也有40万。本集的话，你刚刚说你们76级，我们的主线来到了，可是委托的经验还蛮高的，委托后面是很高了，但前面就还好。主线到最后面有全，我看全紫装长怎么样？然后为什么会有全紫装啊？明明就有紫手啊！真的有、欸。是新增的吧？以前没有。火山那个任务奖励是新增的，我确定，因为以前没有。这送全紫装哎、欸，哇！我要加紧脚步了。哦，这个进度好快啊、哦！现在全部都200%哎、欸，也好快。所以我真的不需要急着买紫装。哦，30级了，我可以休息了。毕业，我们今日 KPI 达成，第一天 KPI
烦死了。复杂吗？没有，其实这游戏算简单，你玩其他的 3D 游戏比这复杂100倍。这个游戏很直观，你想到什么它就是什么。 V4 就是一个直五用到底，你不用换武器，你用蓝五也可以用到底，可以选择用蓝五把它点到加8加9，战力一样超过直五，不用换。这就是这个游戏我觉得设计的蛮有趣的地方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直播就先开到这里啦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如果你还没订阅我频道，帮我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谢谢。